大家好，我是小颖，欢迎您来我的养生频道。咳嗽是我们生活当中比较常见的一种现象，在患有咳嗽疾病之后，要格外关注自己的饮食健康。生活当中会有很多水果都可以治疗咳嗽疾病，其中一种就是百香果。百香果可以有止咳化痰的功效。百香果是原产于南美洲的一种水果，后来扩散到世界各地的热带和亚热带地区，在中国南方也有很多种植。如今关于它的营养功效传说有很多，百香果的营养价值，有学者曾在百香果中鉴定出39种芳香化合物，而且百香果还含有不少的维生素和类胡萝卜素。在百香果可食用部分中，蛋白质含量平均值为 2.2%， 在水果中这个含量不算低。百香果还有很高的含糖量，超过 10%， 这也是它作为水果好吃的基石。百香果的维生素 C 含量比较高，每100克含有30毫克，在水果中也算是优等生。另外，百香果中的纤维含量确实很高，能达到 10%， 主要是果胶。果胶吸收后形成很粘稠的液体，能够增加饱腹感。但是它也只是一种膳食纤维而已，不会被消化吸收。进入大肠会有一部分被肠道菌群利用。百香果中不含有任何帮助消化吸收的成分。膳食纤维有助于缓解便秘，但不可溶纤维的效果更好。百香果中的果胶并不擅长。百香果具有很高的可溶性膳食纤维，比较高的维生素 C， 独特的风味和口感，是一种不错的水果。百香果能够入药，有止咳化痰、消炎镇痛的疗效。感冒咳嗽是一种气道变性炎症，是非常常见的症状，几乎每个人都经历过咳嗽的烦恼。尤其是这个季节，很多老人、孩子和患者连出门也不敢出，大大影响了生活质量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土方，只要利用百香果和蜜糖，就可以让你远离感冒咳嗽哦。百香果要怎么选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有些百香果的皮是皱皱的，而有些是表面光滑的。其实皱皮的百香果虽然不好看，但是更香甜，表皮光滑的反而非常的酸。百香果含有非常丰富的天然维他命 C， 另外还有丰富的钙、铁和多种氨基酸等物质及微量元素，营养成分非常丰富。在感冒咳嗽时，可以适当的吃点百香果来为人体补充营养。百香果还有清除肠道热气的作用，当中的超纤维可以渗入到肠胃中最细微的地方，经过活性基因吸收体内有害物质，并将其排出体外，而且还可以压制有害微生物在消化道的生长。它对排除体内毒素、整肠健胃、改善机体的营养吸收功能具有显著的作用。肠道毒素没了，就能预防疾病，提高健康水平，整个人会变得神清气爽。如果将百香果跟蜂蜜一起食用，改善感冒咳嗽的效果非常好。百香果的果汁有生津止咳、化痰止咳、消炎镇痛的疗效，所以对于感冒咳嗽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但如果只是单单使用百香果的话，效果没那么好。建议大家将百香果跟纯蜂蜜一起食用，它的效果会大大加倍。
天然的蜂蜜含有丰富的抗氧化剂，可以帮助对抗感冒引起的感染。因此，在感冒咳嗽时，可以适当吃点蜂蜜。百香果能够有效地改善伤风感冒，还能为人体补充营养。蜂蜜百香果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只要用刀子将百香果对半切开，然后放入少许蜂蜜，用汤匙搅拌均匀，然后再把果肉挖出来，这样直接食用，它的口感非常好哦。怕酸的人不用担心，因为加入了蜂蜜，所以吃起来酸酸甜甜的，非常美味。不能接受这种吃法的人，也可以将百香果和蜂蜜一起泡温水喝，取出百香果里面的果肉，放入杯子里，随后加入少量的蜂蜜，最后加上一些凉开水，搅拌均匀，这样就可以服用了。百香果泡水的时候，水的选择是非常重要的，千万不能够使用热水，这是因为热水和百香果混合之后，味道会变得更酸，不利于饮用。感冒吃百香果的注意事项：不宜多吃，百香果中含有多种有机酸，一次性食用过多，容易对肠胃造成刺激，引起胃酸、胃痛、胃部不适的症状，而且还有可能造成牙酸。一天最多不应该超过3个。气油体质、痰湿体质、特禀体质、阳虚体质、久病体质、淤血体质、消化不良以及肠胃功能比较差的人群不宜食用。百香果过敏患者不宜食用。对百香果过敏的人群来说，食用百香果可能会引起皮肤红疹、发痒等症状。很多人都比较容易引发风热型的感冒，非常容易造成喉咙肿痛、咳嗽等病症。在这个特殊的季节，要做好预防工作，适当的吃百香果，就可以达到预防风热感冒的作用。如果你也有感冒咳嗽的症状，不妨吃一个百香果吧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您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更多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，可以看到更多的养生视频。谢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是小颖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